大家好，我是 Closcan 的 Emily。今天我们给大家做一个小实验，大家看一下桌面上的工具，一个风机、一个电路板、一个电池，组成了我们家的涡轮扇，转速能够达到12万加，功率能达到100多瓦，最高转速已经开了1分多钟了，表面都不太烫的。我们现在用温度计来测试一下现在多少度。温度60度以下都是安全的。如同这次实验，我们的产品都是经过严格的检测的，保证大家用的放心安全。